再控制这么一点点，0.3都不到，那就这样，4米的米好了，一片0.4嘛，啊，它这个是要12个平方要4.8，将近5毫米了。差不多这样子吧，你就这样稍微回来一点点，我说这样是可以。你可以试一下啊，就这样子。差不多5毫米，就这样子。